欢迎来到我们的 IB 咖啡站，这里是让梦想家成为实践家的地方。对，哎，徐经理，哎，问，问，你是谁？我是阿奇。欢迎新成员阿奇。谢谢。OK， 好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的主题就是我们还是要恭喜我们四月份教育竞赛的冠军得主，他叫 Alex。恭喜。那我们还是有些问题要问他。OK， 好。那第一个问题就是 ，Hey Alex， 这一次呢成为四月份的教育竞赛得主，那你有什么感想呢？我也非常意外的能得到这次的优胜得主，主要非常感谢因为有加入 WBAD 的 Daily Game 信号群，提供非常好的信号，而且准确率有78星左右。让我在四月份的交易几乎都是盈利的，因此顺利拿到四月份的冠军。在交易的话，我相信大家都有亏损。你怎么对这个亏损 的心态？就是用什么心态去面对亏损？之前亏损都是爆仓收场，原因就是资金没那么大，就不要做太大的交易金额。然后要设置好止损止盈，这很重要。那 Alex， 增加比赛有帮助你吗？因为得到了冠军，所以 WBAD 有在他们的官方 Instagram、MyFacebook 还有 YouTube 上面做曝光，让我在交易绩效被更多人的看见。那像是一些想要刚开始进入外汇交易的一些新手们，那你有什么样的一些建议可以给他们吗？是。新手可以跟着 WBAD 发的信号参考了才做交易，也是不错的选择。很有感觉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谢谢 Alex 的分享。对，谢谢 Alex。OK， 那再跟各位提醒一下，就是我们的交易竞赛呢，其实是最低是$200，但是其实你不一定要用$200来参加。好，像 Alex 他其实这次就是用$1000来参加这个交易竞赛。那因为1000块的资金呢，其实是比较能够跟200块比起来是比较能够承受市场上的风险的，所以其实这也是为什么 Alex 可以成为四月份的冠军得主的原因之一。那再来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说，很多交易者啊，其实在四月份的时候其实有很多也很优秀的交易者，那他们在交易的时候其实有时候因为获利了，所以心态就容易膨胀，那导致可能手数放大，那结果后面就爆仓。可是呢 ，Alex 他其实就是一直稳定的心态去做交易，7%差不多7%的获利，7%对。那可能7%你觉得好像不是很多，可是稳定，对。那能够稳定心态，能够维持的好，这才是能够在市场上获利的关键。OK， 很有道理。你要先小心，以后你可以看你盈利多少。对，就是还是要先小心。对，没错。OK， 那以上就是我们的影片。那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然后开启小铃铛。开启小铃铛。Yes， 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